没意思。那如果一个患者颈部的疼痛，或者头夹肌的一些病变，或者是菱形肌的一些病变，那这时候我就可以治疗点在哪？在腹部，在腹外斜肌或者腹内斜肌，腹外斜肌或者腹内斜肌。所以这个旋转力线的存在就给我们的治疗思路提供了一个帮助。那么再有，你看，关于这个点我再给大家说一下，很多人菱形肌是被动拉长的，被动拉长。前面我还给哪个班讲，我给20多个盲人讲解剖，就在这个屋里啊，这第一次，然后难为坏了啊，但是马上我都找到思路了，那大家都摸吧，反正就把自己当成标本，然后摸完自己的去标本室里拿着骨头摸，那就是你刚才摸的什么，然后就因为我刚开始我不知道，我还以为有一部分人是，后来我说哎，看这个图，我就发现都不对了，是只能在自己身上去触摸。其中有一个盲人，他主要是手法，我说我、他说你给我摸一下我的菱形肌或者什么肌肉，我忘了他让我摸什么，我一摸我说我怎么找不到你的肩胛骨啊？但是我也找他，我说肩胛骨不会在这儿了吗？咵一下子前引到侧面了。他说我经常按摩我的肩胛骨，基本上是我一按他的菱形肌，你看他那个肩胛骨什么，咵基本上都到这儿，就咔这是往两侧，因为他前边操作的太多了，而且肌力非常强，我一按他菱形肌非常疼。为啥？肩胛骨前引，前引这个菱形肌被动拉长，而导致菱形肌的损伤。那么同时这个人也有前锯肌的短缩，为啥？你往前引了，肯定是前锯肌短缩了导致的，所以他这个地方肌张力增加，他这个地方肌力减弱，但是都损伤。所以我一看，我因为咱没有见过就是这种人群，他们主要是操作的工作是这样，然后肩胛骨持续的往前走，最后导致肩胛骨一摸，我说摸空了，肩胛骨前引外旋，会导致菱形肌和前锯肌的损伤。但是损伤的模式是不一样的，它是被动拉长肌力下降，它是短缩肌张力增加。这是头夹肌拉伸，如果让患者或者是我们在检查的时候可以给他做这个手法，让他治疗这个肌肉的损伤。这个肌肉基本上也都损伤，反正我感觉我的斜方肌啊或者是头夹肌都有点问题。原来我还不太注意，比如有一个东西掉到桌子上了，桌子下我够不着，我就使劲够，够起来斜方肌痉挛，斜方肌痉挛又压迫到我这个副神经啊，疼的我那都是生疼。我都明显感觉啊，这就是神经卡压的那种生疼。我说也好，我也感受一下。而且你半天得躺到那儿才能起来啊，太疼了，那种生疼。以前就是听别人说，后来自己也感受一下。好，那么如果脊柱或者是头部的一些疑难杂症，你治疗了很多，把刚才的生物力学都用上了，效果不明显。好，你看看这几块。就是这个几块肌肉，我们讲力学的时候，讲解剖的时候非常简单，你只要能找到它，能触诊到它，能治疗到它就可以了。它基本上可以认为是人体的，我认为是肌肉之王也差不多了。为啥？你看这几块肌肉是我们外周和中枢连接的关键部位，可以认为你是党中央的这安保做安保工作的。如果这里面出问题，那全身都有问题。所以这几块肌肉非常的重要。我们来看啊，第一个。头后大直肌，头后的它的附着点在哪？在枢椎棘突上。你看，我们从这张图上可以看到，这是枕骨，然后这是第一颈椎，第一颈椎也叫什么？环椎。这是第二颈椎，也叫做枢椎，第三颈椎。那么第一颈椎，它的，你看它有没有棘突啊？没有，它的棘突非常短，所以叫做什么？这是后结节，对，叫后结节。这个地方没有棘突，叫后结节。这是它的横突，它的横突比较大。那么第二颈椎，它的棘突是比较长的，同时也有分叉。头后大直肌它的附着点就是在枢椎，也就是第二颈椎的棘突往上附着在枕骨下象限，这是上象限。你看这个地方枕外隆突，我一直说的枕外隆突，枕外隆突往外走，这是上象限。然后上象限下方是下象限，而头后大直肌就附着在这个下象限。那个有一个老师经常爱讲环枕筋膜，叫啥？北京的那个老师，
那患者筋膜它不是治疗这个地方。我们现在很多学员他说就是来病人我治了他的患者筋膜，我告诉你，因为我说你治治我看看。因为他给我讲，我说这么厉害，就是敢治的治，我感觉他水平还不到这儿了。他一直啊，我知道知道了，他治的是下象限，但是他认为啊，我治的就是环枕筋膜，就是后边的这个，其实没到那么深。如果庞继光，北京的庞继光，庞教授，他经常爱讲，他治疗这个我可能相信啊，因为他要外科出身的，弄这么多年。但是咱一些学生啊，我治的环枕筋膜啊，治到那儿了，哎呀，我说第一太危险，第二我估计他也扎不那么深，他治疗的就是。这个下降下，但是效果非常好。他说我治了一个病人头晕的，来的晕乎乎的，都不知道自己咋回事，跟喝醉一样。他说治完以后让他很平静的走了，就是很舒服的走。治在这里，因为这个地方高张力会导致枕骨和颈椎的力学如果失衡了，让它变得比较稳定，或者肌张力改变了，这个地方会导致他的错位。因此这个地方治疗对于一些疑难杂症，原因都不知道高，不知道我为什么就好了。好，那再有一个就是头下斜肌，它的辅助点在哪？在舒椎的棘突，还有环椎的横突，这是头下斜肌。头下斜肌。好。那么还有头后小直肌，头后小直肌也是在环椎。它是在枕骨下斜缘上，你看刚才那个是也是在下缘，但是靠外，这是靠内侧，下方它辅助在第一颈椎，也就是环椎的后结节上。好，这是头上斜肌，辅助点也是在枕骨的下线上，下线线，然后第一颈椎的横突，第一颈椎的横突。再看这个和。这几块肌肉为什么有时候疑难杂症对它有用啊？第一个，我们看大脑的血液供应有颈动脉，颈动脉有颈内动脉进入大脑，这是颈内动脉进入大脑，颈外动脉在颅外。那么还有一个是椎动脉，看椎动脉走行在颈椎横突上，往上走，最后进入到颅内。那么如果这个地方错位，或者说这几块肌肉肌张力改变以后，导致这个地方都会有问题，就会影响到这个。椎动脉，所以脑内的缺血，那很多症状就搞不清楚是咋回事，这是从前面我们可以看到。那么还有一些病人，如果是颈椎出问题，或者是颈椎影响到椎动脉，一扭头，你看牵拉压迫到这个椎动脉，可能会导致头蒙发黑，和这个血管受到压迫也有关系。把这几块肌肉放到一起，大家看一下啊，这是什么？首先看这个，这个肌肉是什么？斜方肌，斜方肌，不半截肌吧，然后这个呢？小直肌，这个呢？大直肌，这个是头上斜肌，这个是好，我再问你，这个是什么神经？这是什么神经？这消是哪消？这个消。来，我让你看啊，看上一页啊，没看啊，枕小神经可不在这儿啊。这上面没有嘞，有枕下，但是它没有标出来，枕下啊啊，看啊，我跟你说，这是枕下神经，这个是神经什么？枕大神经，枕小在哪？胸锁乳突肌后缘中点，有枕小、耳大、颈横和锁骨上。枕小是颈丛神经的一个分支，所以你看这个神经是什么？枕下神经，它在这个枕下三角里面。枕下神经，这是枕大神经，看到没有？枕大神经没有在枕下三角里面，它是在头后下直肌头下斜肌的下方，这是枕大神经。这几个神经很多人都搞不清楚，枕下、枕大、枕小在这没有。这个有个显示一下。这是斜方肌，头半肌肌，头夹肌是斜行往这个地方走的，这是形成的那个三角里面有一个头，颈啥，对，那个枕下神经，然后枕大神经是从这地方走行，所以它周围的神经和血管，同时这个地方对位的还有脊髓，
就是脊髓和延髓相交的这个位置，真的真骨大王。因此这几块肌肉的治疗是非常重要的。那么因此它的触诊或者说它的附着点的定位就显得比较重要。好，怎么定位？刚才讲了，它是在下象限者，你找到上象限，往下往下往下，如果治疗的时候你是怎么治疗？首先到骨面，贴着骨面往下刺刺刺刺走，但是一定要贴着骨面，只要不没有镂空，这个地方一般是没有问题。还有它的触诊是什么？可以触诊它的横突。怎么找啊？怎么找？首先耳后能不能找到乳突？可以。乳突，你能摸到一个胸锁乳突肌，这个地方肌高张力的。然后往这是什么？下颌角。乳突和下颌角之间，你往深里面走，可以摸到这个横突，摸到这个横突，往深里面走，啊，这个还非常疼呀，啊，这个乳突和下颌角之间，你摸到的骨节结构，第一颈椎的横突，那么接着往下，一二三四，啊，所以治疗点一个是下象限，啊，下象限，还有一个是横突者，横突者。哎，你戴上手套，然后按住这个骨性结构，你就在骨上贴着骨面，你绕一圈儿，主要靠后边进行治疗。所以有一些疑难杂症，你即使说我扎针我害怕，深按压都有效。你从浅入深一直在这按，深按压，但是你要看它的反应啊，不要按错位了，深按压就有效。这个地方，好，再看胸锁乳突肌，胸锁乳突肌。胸锁乳突肌有下边有两个头，一个附着在胸骨上，一个附着在锁骨上，所以有两个头，胸骨头和锁骨头。往上附着在乳突啊，耳后的乳突。这块肌肉收缩，它的功能是什么？一侧收缩，啊，侧屈，啊，还有什么？旋向对侧啊，旋向啊，面部旋向对侧上，嗯，面部旋上旋向对侧，你看。这样一收缩，这样一收缩，你看头往这边走，但是面往对侧，是胸锁乳突肌收缩。那么两侧收缩的话，那可能是有牵引啊，层次啊，它们之间的关系。胸锁乳突肌上方的附着点在乳突这个位置，它的深面，乳突深面其实就是头夹肌，所以如果头夹肌有问题的话，你可以找到乳突，直接通过乳突这扎到深面里，那就是头夹肌的附着点。好，那么还是这个肌肉啊，和这个神经副神经，这个地方我想讲一个什么，就是胸锁乳突肌，它其实有一个感受你的头部在这个本体感觉的这样的功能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这个肌肉它很重要的功能是感受器的作用，感受什么？本体感觉。我这个头是前引的，是后仰的，然后是在动着呢，还是在静着？它可以感受。这是第一个本体感觉的这样的。那第二个，它损伤以后还会导致一些这个比如交感神经损伤的一些症状。那么我原来在微课上讲，马上有个老师说他这个会卡压到哪个神经嘛，所以导致了一些交感神经或者是内脏神经的问题。那你说往里面走，这就是软组织，它直接卡压神经的可能不大，当然会影响到里面的结缔组织，这是倒是可能。那其实这个是一个解释方法，更重要的还有一个，我感觉这个可能性更大一点，就是这个肌肉损伤以后，它可以将这个疼痛、将这个病变信号传入给大脑。为啥？它这里面有一些特化的感受器，那传入大脑，那么神经反射性的会导致一些，比如这个人出现耳鸣、出现眼昏或者出现爱流泪，可能和这个肌肉都有一定的关系。那么现在的机制现在搞不清楚。那如果按照我们现在理论，你说必须卡压到神经了，它出现症状；必须卡压影响到交感神经了，它出现了一些交感神经什么眼胀啊这些症状。那么，如果按这个理论解释，这是解释不通的。那么，可能的机制是胸锁乳突肌有特化的感受器，通过神经啊传入到中枢，然后一些临床表现。那么再有这个胸锁乳突肌损伤以后，它的临床表现不在胸锁乳突。然后那是正常啊，这个颈部啊，或者是刚才说的眼胀啊，一些交感神经的病变，但是他没有想到是胸锁乳突肌的问题，而且胸锁乳突肌这个地方，没有疼痛，但是你检查的话会发现有明显的压痛，这个地方检查你按效果不是特别好，
为啥？你按里面软组织，它也感觉受不了。你可以夹住它，是吧？钳夹住它，然后这样按摩啊，你让它转头，然后钳夹住，看它有没有。如果有病变，疼压痛是非常明显的。啊，就这种方式啊，啊，钳夹式，还可以找到它的起始点，啊，进行触摸。菱形肌，看。啊，菱形肌这个点很有意思啊。首先，菱形肌附着点在下两个颈椎的棘突，也就是六七颈椎的棘突。我们把大小菱形肌放到一起讲，那么还有上四个胸椎的棘突，往外它附着在肩胛骨的内侧缘，它收缩可以使肩胛骨向内上方走行，啊，这是它的功能。同时，它的神经支配是这个神经，肩胛。背神经，肩胛背神经还支配一个肌肉，肩胛提肌，啊，肩胛提肌附着在肩胛骨上角上。好，再说它的层次，这个地方浅层有哪个肌肉在这覆盖着？斜方肌。斜方肌，所以斜方肌的深面就是菱形肌和肩胛提肌。好，那么这个肌肉和斜角肌的关系，尤其是和后斜角肌和前斜角肌的。我们来看，首先说前斜角肌，前斜角肌的附着点在颈椎的横突上，指点在第一肋骨。啊，中斜角肌也是在横突上，也是在第一肋骨上。那么后斜角肌在颈椎横突上以及第二肋骨上。那所以这个斜角肌它附着在肋骨上，收缩可以提肋助吸气。那么再看啊，前斜角肌我们现在认为，我们现在的教科书上肯定也是这样说的，就是它的附着点在颈椎横突的前结节，它病变以后卡压神经的可能不大，如果是前结节。但是现在的解剖学研究发现，前斜角肌部分肌纤维或者是结缔组织在后结节这儿也有，那因此现在的解剖学研究发现，前斜角肌损伤以后可以有一个肌纤维，我有一个结缔组织在后结节，而且在后结节呢可以卡压到颈五神经根。好，颈五神经根有哪些神经发出来啊？讲一个肩胛背神经，后边还有其他的，哎，用讲的是颈五神经根有一个分支是肩胛背神经。来，我来看啊，如果前斜角肌损伤，那么卡压到颈五神经根，这时候就会有肩胛背神经受到卡压的症状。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出现什么菱形肌区域的疼痛或者一些病变。那治疗原则，如果你知道这一点呢，那肯定要检查一下前斜角肌。所以菱形肌区域的疼痛病变或者菱形肌的问题，一定要检查前斜角肌，这是第一个。那这是第一个。以前很多人说，怎么为什么我治前斜角肌可以后方的肩胛肩区的症状会减轻，原因搞不清楚，跟这个有关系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，后斜角肌，后斜角肌在这种没有显示出来。后斜角肌和肩胛背神经的关系密切，为什么？肩胛背神经就穿过后斜角肌，所以后斜角肌损伤以后，马上症状就是肩胛背神经卡压的临床病。那么斜角肌怎么触诊，或者说它在哪？你看，在胸锁乳突肌后缘这个地方就是斜角肌。那么前中后你分别去触诊，但是完全把它分开也很难。就是胸锁乳突肌后缘，就这里面高张力的肌肉就是斜角肌，前中后你进行触诊。那么你治疗点就是压痛点的位置，同时还有颈椎这个横突上。来，那么还有一个，既然肩胛背神经它支配两块肌肉，一个是菱形肌，一个是肩胛提肌，而这两块都是容易损伤的肌肉。如果菱形肌损伤了，啊，菱形肌损伤以后，它会将这个疼痛信号通过肩胛背神经放射性的出现在肩胛提肌上。那所以菱形肌损伤一定要检查和治疗肩胛提肌，反过来也一样，肩胛提肌如果出现病变，也要检查一下菱形肌。这是菱形肌、肩胛提肌、肩胛背神经、前斜角肌和后斜角肌它们五者之间的关系。那么再有菱形肌和竖脊肌之间的关系，你看这个地方的层次，这是什么肌肉？
斜方肌的失面，这个肌肉是什么？就是我们的菱形肌。菱形肌的失面是哪个肌肉？菱形肌的失面其实还有上后双锯是吧？上后锯肌的失面，但是它那个力度比较小了，就是菱形肌的失面可以认为就是竖脊肌。他们是什么样的观点？你可以这样认为，就是竖脊肌外边包了一圈一圈的绳子，就跟我们的扫帚一样，它外边被包一包一层一层的绳子。那么如果菱形肌肌力下降，会导致竖脊肌发力不足。竖脊肌发力不足，好，发力不足，我要给大家解释一下这个解剖概念啊。我们讲很多东西，大家光听听就忘了啊，没意义啊。来，你可以录也不用录了，我现在做一个动作啊。你也可以试试，我伸直腿，可能现在你站起来啊，如果看不见，伸直腿，脚，我现在要做什么动作啊？这应该是背屈，是吧？背屈，伸直腿，这个时候拉伸，我让踝关节这样拉伸，拉伸的是后方的小腿三头肌的哪个肌肉？腓肠肌还是什么？腓肠肌，因为这个时候腓肠肌是受力的。腓肠肌因为它是被受到牵拉了，然后受力。那么你看我屈膝，腓肠肌是不是变短了？腓肠肌现在能不能发力了？不发力，发不了力了。所以这个时候受到牵拉，你看你可以感受一下，这时候的牵拉就不是腓肠肌了，是里面的比目鱼肌，而且比目鱼肌现在比较酸疼。如果你不经常拉，我最近拉了，现在不疼了。我刚开始拉的时候会发现是下方，就是小腿下方那个肌腱和肌腹交接的那个位置。有明显的压迫，那么什么意思？就是深吸的时候，你看伸直膝关节，我如果发力的话，腓肠肌容易发力；如果屈膝的时候发力，比目鱼肌容易发力。好，来回到这儿啊，回到这儿我再做一个动作啊，就是刚才通过拉伸，我们讲了一个原理。那么对于小腿三头肌来讲，它收缩可以使足干什么？背屈吧，背屈，直屈，是吧？小腿三头肌收缩可以使直屈。好，那么如果踝关节直屈的时候，到底是腓肠肌收缩导致的，还是比目鱼肌收缩导致的？不一定。那么你得看膝关节的问题。那么如果膝关节伸直，两个条件啊，膝关节伸直，这个时候直屈踝关节是。腓肠肌发力，是腓肠肌发力。如果屈膝这个姿势的时候，再直屈踝关节，是比目鱼肌在发力，是比目鱼肌。也就是在不同的姿势情况之下，发力的肌肉参与是不一样的。那同样，如果菱形肌肌力下降，上后锯肌肌力下降损伤。就会导致竖脊肌发力不足，因为它发力，它必须得有这个绳子一样把它缠着，那这样它才能发力。那所以菱形肌、上后锯肌的损伤、肌力下降，可能会导致竖脊肌发力不足，而导致竖脊肌的损伤。所以有些竖脊肌损伤也会有它的损伤的存在。好，这个不再多说。那么它和前锯肌之间的关系，菱形肌，你看，是菱形肌。前锯肌，都附着在肩胛骨的内侧缘，它俩可以认为是一块肌肉。那么因此，菱形肌损伤和前锯肌损伤，不管哪一块肌肉损伤，都要检查另外一个，甚至要治疗另外一个。为啥？这两个是拮抗肌。菱形肌收缩可以使肩胛骨向内上，前锯肌收缩可以使肩胛骨向前下。那么它俩共同拮抗收缩，稳定肩胛骨的内侧缘。来一个患者。你让他首先放松，发现肩胛骨内侧缘翘起来，可能是前锯肌肌力下降导致。那么如果这个肩胛骨力学失衡了，可能和这两块肌肉的力学失衡也有一定的关系。这个刚才已经说过了啊，就是菱形肌和肩胛提肌之间的关系，这个不再多说。这个又要讲到这个评估了啊，这指的是头前引呐、或者是上交叉综合征肩胛骨前引的时候，菱形肌会受到损伤。什么意思啊？比如前锯肌高张力，
损伤，这个地方前锯割伤损伤，它可以。